苏拉台风从停滞中缓慢苏醒过来，朝东北东移动，风力有增强趋势。8月28日上午5点，中心位置在北纬 16.3 度，东经 123.4 度，菲律宾东方160公里，台湾鹅銮鼻东南700公里，中心气压928百帕，中心时速195公里，风力16级，强烈台风，以时速8公里的速度往东北东移动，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51公尺，瞬间最大阵风每秒65公尺，最大瞬间风力17级，7级风暴风半径150公里，10级风暴风半径80公里。未来趋势，苏拉的路径逐渐转北，以时速10公里的速度移动，受太平洋高压靠近，开始转向西北直逼台湾，风力也再度飙上17级，预测时速将达250公里的巅峰。EC 系统预测登陆台湾东南地区，也是往南修正一些。GFS 认为经过巴士海峡，再往香港附近的中国沿海登陆。周二，苏拉台风外围环流已经开始影响台湾，迎风面的东部到恒春半岛有强风豪雨及大浪，必须特别加强防台措施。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台湾如前新。